哎呦我的妈！今天的风儿真喧嚣，这2天刚开工就刮台风，咱也是顶着大风上岗。这个是一位住高级套间的小御姐，吃饭的桌子上还有衣服、包包没有拿走，这些东西没什么用，待会放在一起让保洁打扫。就是这包里面不知道会不会有什么宝贝，2个可爱的小玩偶，找一个塑料袋装起来。地上的还有一只小恐龙和一个拖把，看着挺新的，可以带回去自己用。哦，这边还有一个大镜子，扔了怪可惜，一会儿叫个面包车拉回去吧。这个是当初签的合同，也不好好收起来。隔壁还有一个白色的包包，扔在毯子上，晚会拿走。这个是什么东西？会不会是那种电发棒？有哪个老铁知道的吗？旁边还有一个，看来还是一双的。阳台好像外面还有点东西，就是今天的风太大了，衣服床单全吹跑了，还得让我一个一个的过来拿。这衣架上面的毛巾布条也是摇摇欲坠，我是顶不住了，家人们先撤了。